导实力备受瞩目的赖慧茹，曾在明日之星武林大会特别企划中挑战恰恰，不慎发生小失误，因此落下遗憾的泪水。而为了不重蹈覆辙，赖慧茹不断鞭策自己，拼命练习，但拥有晕眩症的她始终克服不了自己最大的难题。我最怕转圈了，转圈的时候会不自觉跟老师的手做一个抵抗，所以有时候老师的手都被我捏到，捏到好像已经要发紫的感觉。2, 3, 4, 1, 2，你在干嘛？我带你转了，你这样子，我的手都变形了。他在转的时候都会用力的跟我抵抗。这样会导致没办法顺利的带他转圈。恰恰万转 2, 9, 9, 8, 不要再用力了，用力到都脱钩了。2, 3, 8, 我已经带转了，你都觉得你手快断了。你得转。而大量的转圈练习，更让赖慧茹痛苦不堪，一度想吐。等一下，我晕了，好险晚餐没有吃饱，吐出来。自我要求甚高的赖慧茹，面对重重困难，能否勤能补拙，在今晚呈现最完美的演出呢？谢谢秀兰玛雅、赖慧茹、刘夏明老师带来的阿公的老